家人们看好了，过年这段时间真的是各种大硬菜都吃腻了，总想吃一些合胃口的农家饭，只要家里有酱油有鸡蛋就能做，好吃解腻，做法又简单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。首先准备上一把小香葱，葱叶部分改到切成葱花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上8根胡萝卜，先切片再切丝，最后切成小碎丁，装盘备用。如果家里有火腿肠，可以再切上一些火腿肠丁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家常美食，点击关注和收藏，想吃不会做